导演，如意班已经来了。有请。看来这天是要下雨了。他是朝廷重犯，请马大哥请个方便。在下王神仙。道长不在山上修行，下山来做什么？坏了，这真要出大事儿了呀！是老天爷助你报仇雪恨。你背后有人指使。哎，慢着，您什么时候来的？这是家黑店，您就忘了？你和他是一伙的，谁都不许出去。原来你们早有埋伏。你到底是谁？来这儿有什么目的？侠家犬。Master of the White Crane Fist.